我们还记得叶元之的照那个看板，记得。他今天有一个最新进度，你认得出来是谁吗？脸像白先勇，有没有点像？白先勇吗？嗯，有没有点像？网友说很像郭喜，网友说很像。哦，也对对对，也有点像，对，好像像，我看有点像年轻的白先勇，反正不是很像，我就是。罗总，你要转过来吗？罗总。啊？转过来了。啊，你要转这个啊？对对。转这个，我反正他很搞笑嘛，他本来就很搞笑的。叶师傅搞笑，无所谓了。他，因为他这边有写侯友宜嘛，这边没写名字，对不对？有写啊，哦，好了，反正因为不错啊，你看他这个广告效果多大。那我想问一下，那个叶元之啊，今天把你的那个把柯文哲的照片画掉，他改请画家把你的图像画上去，你怎么看？不，因为他原来不知道嘛，他约蓝白会合嘛，所以他就用柯宾跟他的合照嘛。结果他听说被骂死了，哦，所以他赶快昨天连夜要把这张我们的照片总统的连夜他就把柯宾那个相片那个涂掉了，这样哈、哦。那这是每个立委候选人有他自己的选择嘛，哈、哦，我们尊重他了哈、哦，我们尊重。那有人问这是不是一个创意？原之是很高拐了，很多时候有很多创意，也没错了啊、哦，所以我觉得这个蛮好笑的嘛啊、哦，是这样。赵董事长想请问一下，那民进党一直拿着这个中广董事长这个职位来攻击，你怎么看？会不会觉得他们自己也要解脱？哎呀，中广董事长真是不是一个什么伟大的职位了啊、哦。那我想我们这一切都依法嘛，广电法规定的很清楚啊、哦，如果你是服党职或公职，那你就要得辞职啊。哦，但是我现在是候选人了、啊，哦，那另外就是说，我已经讲过了，我所有的节目都停了，哦，而且对，这向东广向中广也请假了哈、哦，我这已经超过法律了，广电法没有规定我要请假，我已经超越法律了，哦，谈法律，啊、哦，民进党不依法行政吗？赖清德不依法行政吗？赖清德莫名其妙，他说要问侯市长，问侯总统候选人，问什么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去问 NCC 嘛。NCC 不是赖清德管的吗 ？NCC 不是民进党掌控的吗？请赖清德去问 NCC， 我需不需要辞职？会不会觉得民进党？你让我讲完。NCC 如果觉得我要辞职，请 NCC 出来说为什么？事实上 ，NCC 主任昨天已经讲了，不必。哦，已经有媒体去访问过 NCC 了，叫 NCC 出来讲。赖清德应该问的是 NCC 啊。而且呢，我已经不干涉任何的中广的业务，我已经请假了嘛。也不主持节目了，哦，那赖清德还说是什么政媒双栖，开什么玩笑、啊？民进党政府的经费都补助给谁啊？都补助给绿营哎、欸，都补助给绿色媒体哎、欸，这个不是说什么政媒双栖，这根本是政媒勾串通、政媒勾结。民进党不检讨自己，还好意思讲？就像刚刚侯市长、侯总统参选人讲的，你 NCC 这几年做尽各种不公不义的事情。哦，把中天也给他没收了，把52台也没收了，爱给谁执照就给执照，不给谁执照就拿走。你赖清德不检讨这个，还在检讨我，不太好笑了吗？不过当然了，从另外角度，赖清德真的怕我。啊、哦，你从他昨天这样，他真的怕我。哦，这而且事实上呢，我看最近几个即时民调已经显示出来了，我们甚至都已经超越他了。哦，所以我想很快这一两个礼拜就看得出来结果，所以他怕，清德兄别惊了，真的不用怕了。NCC 如果请你去陈述意见，他叫我去，我当然会去的。有什么好陈述的呢？哎，我要主持才要陈述，我不主持有什么好陈述的呢？很奇怪嘛，对不对？法律都在那里，你不依法行政吗？哦，民进党连法都不遵守的了。哦，就是像赖清德，你就可以看出他那种酷吏的那个影像嘛。法在那个地方，你为什么不按照法律呢？还跟我讲道德？你民进党有什么道德啊？对，你有什么道德？对不对？贪污腐败一大堆。桃花各种乱七八糟事情一大堆，对，你还跟我谈道德，你有脸谈道德吗？笑死人了。我就跟你透露一个消息了，侯友宜蛮怕太太的，搞不好比我还怕。果然都是一路人。因为呢大概在几个好几个月以前了哈，那时候大概他刚大概要提名了，那个时候4、5月、嗯、那他就是要来跟我们谈谈哦，然后我就约在郝龙斌的基金会哦，他就去了。那晚上大概7、8点，郝龙斌准备一些包子啊什么我们吃嘛，我们那天谈了2-3个钟头吧，谈到一半的时候突然我太太打电话来了，
很紧张，好紧张，我要打电话来，然后呢就接电话，喂，然后那太太的声音还蛮大，还是他那个电话没关小声，太太就问他了哈，对不起啊，我从来没对外面透露哈，一下午怎么都找不到你，哎、他马上诚惶诚恐，有啊有啊，我都在开会，我都在开会啊，你你打电话，我现在正在郑浩刚跟那个郝龙斌他们在一起，我就看，哇塞。他真的是有人比我厉害，承让承让，这样吗？哦、他真的不 很多是这样哦，在外面很凶悍哦，当警察当宪兵，回家很听话，尊敬尊敬、哎。我不知道侯爷在家怎么样，只是我看他对他太太接那个电话，我觉得他，哦、我有打电话给你，我不是没有，我在开会。那我发现您两位跟韩国瑜柯文哲最大的共通点了。都是同一路人嘛如果跟白银要合作有哪些模式，我听你提到了包括联合政府，然后呢打民进党要往哪里冲下去呢？内阁制啊，柯文哲不是一直要推内阁制吗？嗯，我早就推内阁制了。嗯啊，其实4年以前我帮郭台铭选的时候，他也提出内阁制，也是我跟他的建议啊。因为总统制全世界只有美国成功嘛，其他什么非洲啊、拉丁美洲一塌糊涂，对不对？那台湾也是为了一个总统，你看连陈水扁都两颗子弹会出现，因为当了总统，赢者全拿，什么都是他，对不对？六千个位置可以分，而且蔡英文在去年12月底以前735天不接受记者访问，全天下美国总统也没这么伟大啊，对不对？古时候皇帝也不敢这样啊。那所以那美国是全世界唯一成功的总统制国家，但是你看前一阵的川普啊什么也搞一塌糊涂哦、嗯。所以我是觉得说欧洲啊、日本啊、新加坡啊，这种内阁制还是比较稳定啊。所以我完全赞成柯文哲内阁制，至少权责相符，对对对，所以我觉得大家来推动嘛，对不对？这才是最重要的嘛，大家推动宪改，然后推动这个内阁制啊、我也跟侯友宜谈过，他也很同意啊，大家来推动啊，把这国家的这个政治体制改变，这是很大的贡献。个人恩怨那个小枝小节，你讲一句什么，我讲一下，哎，那个真的是很无聊、啊，对，过了就算了啊。所以我觉得，年轻朋友如果支持柯文哲的内阁制，支持我们嘛。联合政府在台湾从来没有实验过的，但是我还是主张我们要尝试开始去做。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可以第有几个好处，减少这种吵架。因为如果赢者全拿，毫无制衡，所以那个选战过程就变得非常的恶劣。为什么呢？只要赢了，他全部都是他的。如果是这种联合政府的时候，大家以后还要见面了，谁跟谁合作都还不晓得，就会比较 compromise。所以这种政治上的斗争会比较少。还有一点呢，因为这个好歹在政府里面还有一部分的人，你知道，政策比较容易连续，不会说一朝君子一朝臣，你知道，然后人亡政息，再换了政府，所有的计划全部都被毁掉。所以我们要联合政府团结台湾。所以第一点，我如果当中华民国的总统，你知道，其实我的目标是我要成我要将来要产生中华民国第一位总理，透过我们的努力，你知道。那当然都不会一步到位，所以我们要开始往，我们要叫做内阁制是我们的目标，然后一步一步往那个过去。